舅舅，别管我。江澄看了他一眼，你给我住嘴。他又看向沈念，希望你说到做到，这一切与精灵无关。你父亲真的是全然无辜的吗？是他背叛江氏在前，伤害金子轩在后，在你嘴里，他居然成了大圣人。沈念，无论如何，你最没资格说他。是啊，我欠他的，今日便一并还给他。江澄闭眼握着匕首，向丹田处狠狠剜去。魏无羡心里一惊，江澄，魏无羡，对不起。魏无羡怒骂江澄，你以为我把金丹给你只是为了你吗？你别忘了，我除了是你江澄的兄弟，还是云梦江氏的大师兄。江叔叔于夫人惨死，师叔们惨死，师弟师妹们惨死，我们得报仇。若江氏宗主没有灵力，如何撑起云梦江氏？如何让莲花坞的冤魂安息？说完，他冷静了些，又低声道：所以别再说什么要还给我了，我是自愿的，而且事实证明我的做法是对的。你将云梦江氏管理得井井有条，我很放心，也可以随心所欲做自己想做的事了。江澄，你若真不爱惜自己，才是罔顾我的苦心。而且金子轩之事确实是我所为，师姐，我害了师姐。江澄只觉嘴里有血腥味，生生压了下去。魏无羡在他面总是一副没有正形的样子，兄弟之间很少有这么郑重其事地说过什么。他对魏无羡的兄弟情谊是真的，可是从小到大在对比之中产生的嫉妒是真的，江氏灭门惨案的迁怒是真的。他人的挑拨下对他的逐渐升起的忌惮与不耐烦是真的，以为他不顾江氏非要与仙门百家作对，让自己为难而产生的怨怼也是真的。江澄眼睛湿润，从小到大明面上是他跟在魏无羡收拾烂摊子，实际上魏无羡也一直在包容着他，护着他。他不该在他需要自己的时候，非但没有坚定地站出来护着他，反而帮着别人去害他。他看着魏无羡，亦是郑重其事道：对不起，师兄。魏无羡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故作轻松撑起笑意：姑苏有双璧，我们云梦就有双杰。江澄偏过头擦掉泪痕，匕首及时被人打飞。沈念皱眉看向温宁，温宁摇了摇头，急道：长生，不可，不可，公子他不愿看到的，收手吧。婆婆和四叔他们也不愿。他知道沈念的意思，族人允于此处，他是要拿这些宗主的命来计，可这样做，小长生真的无法回头了。他走到沈念身旁，长生，公子最重要。沈念眼神发狠，厉声道：我非要他们死，你若不愿意看到，冷眼旁观便是。说着浑身戾气愈来愈重，一改之前漫不经心的样子，怒道：既然给了选择，你们都不要，那就一起去死吧。抬手挥了挥，仙门百家被一股大力推至洞外，片刻不计其数的走尸从四面八方涌来，众人脸色大变，他们没有灵力，对上走尸只有死路一条。挂在血池上方的小辈惊惧地叫着亲人，难道今日他们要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父母兄弟惨死在走尸手里面吗？温宁急得说话都不结巴了，一边往外看一边道：不行，长生，你不能这样做。沈念冷眼看着，叔叔不必再劝，难道你不想报灭族之仇吗？魏无羡就算知道沈念会灭世，但还是不能眼睁睁看着他双手沾满鲜血，幸好有温宁。温宁眼睛红红的，长生是个好孩子，不该这样的。他应该永远阳光明媚，就像没有修鬼道的魏无羡一样。仙门百家敢怒不敢言，他这是真的想让我们死啊？难道他们只能沉默地看着自己被走尸撕碎，看他们的孩子掉入血池永不轮回？但是他们忘了，未来魏无羡就是在他们的围攻下让恶鬼走尸撕碎，啃食殆尽。温氏众人就是在他们的逼迫下进入血池永不超生。温宁吼道：可是不能为了温氏的仇，
让我眼睁睁地看着你伤害你真正的血亲啊！长生，韩光君是你父亲，姑苏蓝氏才是你真正的家族。他想帮长生复活魏无羡，但从来不想长生双手沾满鲜血。温宁的声音够大，洞内外众人听得分明，所有人都惊了。沈念愣了一下，温叔叔，我知道你心性良善，愿意以德报怨，但也不用编造出这种事。我的父亲是魏无羡，夷陵老祖魏无羡。温宁，是的，公子是生你之人，你的另一位父亲便是姑苏蓝氏蓝忘机。有人狠狠地掐了自己一把，向身旁的人道：兄弟，我好像幻听了，我听鬼将军说那魔头是夷陵老祖和韩光君生的。身旁的人咽了咽口水，你没有幻听，我也听到了。那人一脸惊恐，可他们俩都是男人啊，男人怎么会生孩子？蓝启人剧烈地咳嗽起来，活得久了，连男人生子这种事都能赶上。蓝曦臣自以为没啥事再能让他惊讶了，可这个消息还是把他炸得无法平静。魏无羡对蓝忘机笑笑，你们蓝氏现在肯定炸锅了。蓝忘机，他们会想通，也能接受的。江澄颤颤巍巍指着水镜问魏无羡，真的假的？你是师姐？魏无羡脸一黑，我男的女的你不清楚？幼年时兄弟们总是赤身往荷塘里钻，江澄竟怀疑她是女子。怪不得传言说她姓蓝。男人也能生孩子？洞外的蓝忘机身体子晃了晃，险些被走尸抓伤，他疯了一样砍到面前的走尸，往洞内冲。忘机！蓝曦臣赶忙追上他，沈念，男人生子太过荒谬。温宁，是真的。长生，我不会骗你，蓝忘机真的是你的父亲。你幼年问公子母亲是谁时，他也曾与你说过一些吧？你娘呢？当然是个大美人，特别会弹琴，剑术也很高超，不过比起你爹就差一点。当年就是我们比试剑术的时候，你娘被我的英姿迷倒，对我一见倾心。你娘外表看着冰冰冷冷的，其实人挺好的，也挺爱管闲事。我们也吵过架，吵得可凶了。我记得有一次你娘眼睛都红了。她不是不愿意来见你，等长生再长大一点，我就带你去看她好不好？娘有多好看呢？就像你有钱哥哥那样好看。魏无羡的话在脑中涌现，蓝忘机也有些狼狈地踏进了洞内，他望着沈念，不敢靠近。沈念见他进来，眼中神情复杂，他以为早死的母亲此刻就站在他面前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会是蓝忘机？蓝忘机向他走过来，沈念喝住他，不要过来。蓝忘机止住了步伐，眼里含着雾气，他想起来了，云梦醉酒那夜的事，他全都想起来了。他欺负了魏无羡，又忘掉了。男体怀胎，他不敢想魏无羡吃了多少苦。沈念是他的孩子，是他同魏婴的孩子。魏无羡被水镜中蓝忘机的神情伤到了，蓝湛对他用情至深，他至今才知，他死后那些年也不知他怎么过的。知晓沈念是他的孩子，他又会如何自责？还未经过这些事的蓝湛都已经那样愧疚了，那未来的蓝湛呢？蓝忘机盯着魏无羡，认真道：魏婴，往后再不要瞒我。魏无羡点头，日后定不会再瞒你任何事。蓝湛，不要那么难过，你看未来的我还夸你是个大美人呢，你说我对你的那些赞美对不对？蓝忘机知道他是想开解他，也配合地露出一个浅笑。魏无羡直接看呆了。